蜜多故，心无挂碍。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骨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三圣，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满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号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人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特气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星，威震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兵，搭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渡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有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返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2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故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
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挂碍故无有苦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应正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莲圣教徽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中。南北两极连东续，混元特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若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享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顶36员将，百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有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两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云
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3遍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垢不净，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。苦集灭道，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萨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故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诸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鹿灵山地，拈花应正考三圣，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徽上圣，天花劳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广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不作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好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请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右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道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援人为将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
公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返到山阳弥勒尊，皇室令记下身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晋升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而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黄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后、1后、再后、3后、4后、5后、6后、7后、8后、9后、10后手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王自超前贤，回向于王自超前贤，恳候祈求，恳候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愿王自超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。愿王自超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龙开遍见此尊容，莲开遍见此尊容，积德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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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学习导读到这里结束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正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们，都一起诵经回向。感谢各位前贤替家父回向，谢谢。也希望自超前贤能够回归老母怀抱哦，感恩。感恩。感恩啊，感恩前贤慈悲啊，感恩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红坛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晚安啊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组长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谢谢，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感恩护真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哈，谢谢，拜拜。前贤晚安哦。